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学中文的节目。Salut tout le monde, soyez les bienvenus à regarder l'émission Apprenez le chinois avec nous。今天我特意邀请了一位中国老师，Rina老师。你好，Rina老师。你好，班超老师。Aujourd'hui, j'ai spécialement invité la professeure chinoise Rina. Bonjour。大家好。Rina 老师，今天你为了大家准备了什么？Rina, professeure Rina。Qu'est-ce que tu as préparé aujourd'hui pour nos téléspectateurs？好，那我们今天节目的主题是讲一下中部餐桌礼仪。中部餐桌礼仪 c'est-à-dire ce sont les coutumes et mœurs de table des Chinois et des Burundais。首先我们来看一看，说一说。好，班超老师，那我们看这个图片来回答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他们在做什么？他们在吃饭，说成特多马戏。对，他们在吃饭。那第二个问题，他们在哪儿呢？他们在饭店。Ils sont dans un restaurant。对，他们在饭店。好，第3个问题，你参加过中国朋友的聚餐吗？你有什么发现？参加过。我发现会很多人在一起吃饭。J'ai déjà participé à ce genre de bouquet et peut arriver beaucoup de gens ensemble qui mangent。好，谢谢班超老师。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段视频，然后我会再问班超老师3个问题。好。好，班超老师，那你在这个视频里看到了哪些餐具呢？我看到了 j'ai vu 筷子 les baguettes， 盘子 les assiettes 和其他的第3个我忘了，就别的条件。好，谢谢。那第2个问题，这个宴会的桌子是方的还是圆的呢？是方的。对。是方的。好，那第3个问题，你可以猜一猜最重要的客人会坐在哪里吗？这个我不知道，是吧？好，没关系，那我们接下来就来讲一下。好，那我们看一下中部在餐桌礼仪方面的对比。首先第一个，我们看一下怎么做的问题。我们先来看中国人的座位习惯。好，第一点。左边的座位要比右边的座位地位高，然后中间的座位很重要。那面对大门的座位，这是大门，这个座位最尊贵，是客人坐的。然后长辈呢要坐在客人的两边，然后我们习惯从椅子左边入座。好，那接下来班超老师，你可以跟我们说一下布隆迪人怎么做吗？在布隆迪的习惯里面，长辈或者重要的客人不能背着那个门坐着，而且重要的客人要坐中间，然后长辈在坐左边和右边的。好，那我了解到的还有一点，那就是入座的时候，重要的客人要先坐，其次呢是长辈入座，最后其他人再坐。看来你了解的中国布隆迪的习俗很多。Apparemment, tu es déjà habitué aux mœurs et coutumes burundaises。好，那我们接下来看怎么点菜。第一个是根据人数点菜，通常我们的点菜的菜品会比人数多1.5倍。第2点呢是每个餐馆有它的特色菜，我们会点特色菜，还要讲究荤素搭配，有肉菜还有蔬菜。第3点呢是在点菜的时候要问一下客人有什么饮食禁忌，就是他不吃什么东西，我们要提前跟服务员说。你在布袋了很长时间了，那你对一些习惯有没有更了解？你跟我们谈一谈。Tu es déjà ici au Burundi, tu as passé au moins quelques années. Est-ce que tu peux nous parler des coutumes de table que tu connais déjà, ce que tu as fait au Burundi？ 好，那我也了解了一些布隆迪人的点菜习惯。首先呢，客人和长辈他们的餐品要和其他人吃的有一点差别。
那接下来班超老师，你再来说一下。还有一点就是，重要的嘉宾加菜的时候会加一些肉和鱼。Et sur Burundi, nous avons l'habitude pour les invités de mal, ils peuvent ajouter beaucoup, par exemple, de la viande, mais aussi de poisson. 还有，邻居上很多人喜欢自己吃饭，比如说我们在一起吃饭，然后每个人会有自己的盘子，我会围着一个盘子去抓东西。On a l'habitude de se Burundi, lorsque nous mangeons ensemble, que chaque personne a sa propre assiette. On n'a pas l'habitude de manger en commun quelques assiettes. 好，那班超老师说的其实就是自助餐。自助餐对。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上菜的顺序问题。在中国，我们上菜的顺序是这样的：首先会上凉菜。凉菜。对，接下来是热菜。热菜。下面是汤和主食。汤和主食。对，最后呢会上点心和水果。点心和水果。好，那在布隆迪呢，我们是怎么上菜的呢？在布隆迪会首先上那个前菜。前餐。对，还有会那个头道菜。头道菜，对，第一道菜。对，还有第二道菜。第二道菜。然后甜点或者咖啡。好，那最后就是甜点或者咖啡。对。好，那再来我们说一下用餐方式。在用餐方式上，首先中国我们会把所有的菜品摆放在桌子的中央，大家一起吃。但是会有公筷和公勺，所以不必担心卫生问题。在布隆迪你也可以看出来这个，每个人的前面有自己的盘子。Tu peux regarder même ici la photo. Au Burundi, nous avons l'habitude que chacun mange dans sa assiette. 好，那就是在布隆迪我们会自己吃自己的食物。对，自己会吃自己的食物。好，那下面我们再看一下餐具，也有一点点不同。中国呢，我们最常用的餐具是筷子。我们呢就是刀叉，ce sont pas de fourchette et cuillère。对，然后其他配套餐具还会有杯子、盘子、碗、碟子、勺子等。我们呢就是可以看出来会有勺子、盘子和杯子。这个也差不多的好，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买单的问题。那我们看看中国和布隆迪在买单问题上有什么相同点。首先在主人家吃饭的时候，主人请客，客人可以带小礼品去。那我们在外面吃饭的时候呢，双方在提前约定好的情况下，可以由某个人去买单。然后不同点呢，我们在中国如果我们提前没有约定，通常会有一个人买单，他会抢着去买单。在布隆迪也有这些人会抢着去买单，但是很少见。常见就是每个人为自己的饭买单。就是我们通常说的 AA 制。对，通常说的是 AA 制的。好，那我们今天就了解了关于餐桌礼仪方面中国和布隆迪的一个对比。到这里我们的节目就结束了，希望观众们都喜欢上。Jusqu'ici, notre émission se termine. Nous espérons que notre explorateur l'a aimé. 再见。再见。Au revoir.